一看，隔壁78岁老大爷又上鱼了。经过我仔细的研究，原来老大爷一直用的都是葡萄干钓鱼。为了把这配方搞到手，我又是递烟又是送酒，终于是把配方搞到了手。今天我就把葡萄干制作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准备一把葡萄干，倒入干净的容器当中，来上1勺红糖，增加焦糖甜味，适量的蜂蜜，这是大鱼的最爱。味精来上88粒，谷氨酸钠溶水后，大鱼更容易感汁。维生素 B2 来上6片，碾碎倒入。丰富的核黄素能有效促进大鱼开口。最后加入53度粮食酒，给它搅拌均匀，泡上1天即可挂钩钓鱼了。这样还钓不到鱼，你直接过来找我。